东北姐夫在南方小舅子上山采蘑菇，今天跟大姐和二姐来一场采蘑菇 PK， 谁采的多以及谁做饭好吃，不得不胜负。行，失败者呢，搁大山里住一宿。好使，有没有信心？有，厉害了。有，来，这哪有蘑菇啊？这哪有啊？啊，有，怎么踩上了啊？哦，不好意思啊，大哥，咱是拿手踩。不是让你拿脚踩，我真服了。我去，这里好多蘑菇啊！这里，快点捡呗！看这一脚把，咱们整的。哎呦我，这全是真蘑菇，这回家都有小鸡儿，绝了！他这一棵树光活了啊，这圈全是啊，今儿个回不去了，来吧。哎，姐夫，你看这里还有哎。万万没想到啊，你采蘑菇采苞米地里来的。哎呀，满满的收获。哎，姐夫，快来快来快来，这里，啊、这个是什么蘑菇？哎，姐夫，这里有好多。别吵了，有你就摘呗，你没手啊？一心你偷苞米的呢，有。小点。哎，姐夫，你看这个是什么蘑菇啊？黄色的。怎么了、你没听过越鲜艳的越有毒吗？你毒死回家我怎么跟你姐交代？快说说说说说，看这一大团呢。咱这我咬的得有八九斤了。有。行了，不踩了，走。就是奢侈的不要了。要咱们的我。我这太沉了，拿不动了。你那有点少，我给你匀点啊。不要。饿啊。不要。走了啊。你瞅这玩意儿，要得说采蘑菇小姑娘呢，他咋不说小小子呢？等下半场，我让你看看我的厨艺。行，我给他俩上一课。大姐，嗯，今儿这个小鸡儿随便我抓呗。随便你抓，相中哪个抓哪个。好使，来，走。放掉，快来。来，起锅烧水。哎，不是，这个鸡是你抓的吗？是不是我抓的不重要，我能吃上就行。别进家门，小鸡儿断魂呐！不要怨我，要怨就怨蘑菇吧。小鸡儿下锅，这烟这么大，你这能看得见吗？一个优秀的美食家，做菜用的是心，不用眼睛。来接锅。哎呦哇，好香啊！这个炖干拔的，你就吃吧。开饭。这么一看，我输了，我就做一个，人家搁家做七个。啥呀？好了好了好了。哇，这一口，你说谁做的？真好吃啊！拿上去，有个人，咱自己家养的这个，好吃这个，好吃是吧？真好吃，山泉水，你这给冷水一热就好吃。嗯，来吧大爷，大姐也尝尝，来尝尝我手艺行不行？味儿不错，拉倒吧，有点淡啊。也就那么回事儿，对呀、啊。你看一下，咸盐不好。哎呦妈呀！大姐二姐真开台呀！来，爸呀，大姐二姐来干一个吧。欢迎小海豚来做客啊！哎呦，过两天还来。